总统府资政辜宽敏因为肺腺癌病逝，肺腺癌是属于非小细胞肺癌的一种。有医师指出，除了长期抽烟的人是高风险族群之外，如果家族当中有相关的病史，大约有2%的几率可能会罹患肺腺癌。另外，肺腺癌早期症状不明显，容易被误认为感冒。医师示警，高风险族群要特别留意8个身体警讯。总统府资政辜宽敏因肺腺癌病逝。根据统计，肺癌已经连续多年占国人十大癌症死因之首，其中肺腺癌占目前肺癌中人数最多。像是行政院长陈建仁、前副总统萧万长、广达集团创办人林百里都曾罹患过肺腺癌，而艺人孙悦、文英、凤飞飞更是在罹患肺腺癌后不幸病逝。有医师指出，肺腺癌初期症状不明显，常被误认为感冒，有近75%的肺癌病患发现时已经是末期。提醒平常如果有久咳不愈、胸痛、背痛、喉咙痛等这些症状，都是要注意的8大警讯。肺腺癌去压迫到气管，造成咳嗽，大部分肿瘤都已经是超过好几公分。原则上有家族史的时候，起码都是倍数以上。如果民众具有相关家族病史，约有2%的人可能有罹患肺腺癌的风险。另外，长期抽烟或是暴露于二手烟环境下，以及工作或生活环境空气品质不良，都是肺腺癌的高风险族群。有些病人他久咳，然后不敢来医院，一发现都是晚期，甚至于还来不及诊断就走了。不会说你真的是老烟枪，不然的话一般是1到2年就是再照一次差不多。医师提醒，高风险族群除了要注意日常保养、定期检查，更不要忽略身体出现的警讯，才能及早发现，把握黄金治疗时间。记者陶生刘纯伟台北报道。